同学为什么法向量是那个 sy 的系数，就是抓出来就是法向量？如果要你解释，你会吗？以前我学长去面试被问到这种问题，这种你会吗？被问到什么独立跟互斥啊？问到这种问题，你能不能简单的解释一下？你知道，就是你去面试有没有？他有时候会有个黑板或白板，然后他会问你一些高中数学或什么的一些小问题，你懂吗？然后问你一下说，那这个观念是什么？有时候会口试会考一下。这怎么讲哈？这个，不然我这样讲好了。来，同学你看这边哈，来。来这边有一条线哈，这叫 ax 加上 by 加 c， 等于0，可以吗？好，那同学你看这边哦，这个怎么说呢？我现在把这条线把它比例，我让它通过什么点？我让它通过原点，那这条线变成多少 ？ax 加 by 等于多少？是不是等于0？那这个时候其实你或许可以这样想哈，来，同学，这个是原点嘛，令它叫做 O 点。那我们在这条直线上这里取一个 A 点，同学 A 点你觉得可以取谁？比如说 A 点你可以取 B， 然后多少？负 A。那这个时候同学问你哦，这个 OA 向量，它跟这条直线是不是平行？所以它就称为这条直线的什么向量？方向向量，你听懂吗？然后同学，法向量跟方向向量是什么关系？法向量跟方向向量不是垂直吗？对不对？所以你只要把它们交换，然后其中一个怎么样变号就可以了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 AB 显然就是它的一个法向量嘛。然后你发现，这个 AB 刚好是这条直线 SY 的系数，好，就简单的解释这样可能可以，听懂我意思吗？好，那我想我们第一个选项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，好，简单的跟同学说明一下。接下来第二个选项，来，我们看第二个选项。怎么了？赶快把它捡起来，发生什么事情？第二个选项，他问你 PQ 线段的长度。PQ 线段长度很简单，来，同学你看这边，这一个投影点如果叫 H， 来，这个如果叫 H， 同学我问你哦 ，PQ 线段长度是不是会等于2倍的 PH 线段长度？你听懂我的意思吗？对不对？所以它会等于2倍的。来，同学 ，pH 的长度是谁？这简单啊，这考试你也不会有问题啊。点到直线的距离嘛，把点带入方程式取绝对值，所以会有一个 3s 减掉4倍的 t 取绝对值，除以系数平方和开根号，对不对？所以你马上看一下有没有等于他说的那个长度，有，你把那个2乘进去就可以了。所以第二个选项是对的，第二个选项没有问题。只要稍有程度的学生，这个到第二个选项大概都 OK。来，那接下来第三个选项，来，同学我问你哦，第三个选项他问一个问题说，同学这个 P 点哦叫做 ST， 那请问你这个 Q 点的坐标，这个 Q 点的坐标叫做 TS， 你觉得有没有可能？当然是不可能，为什么？我要问一个问题哦，如果这个 Q 点的坐标是 TS 的话，那么请问这一条直线？它绝对不是 3s 减 4y 等于0。同学 ，ST 跟 TS 这两个点会对称哪一条直线？S 等于 y 那一条直线嘛。所以这个第三个选项，我跟你讲，这个有一点程度的学生也知道这个选项是错的。你听懂吗？你知道有些我看过一本参考书哦，你知道他怎么做吗？他真的去解这个 Q 点的坐标，真的。我看到参考书这样解，而且他解出来的 Q 点坐标我写给你看，你要看吗？解出来长这样，叫做什么？25分之，我靠，25分之7s 加24t， 我靠，来 ，y 坐标叫做25分之，我看一下，24s 减掉什么？7倍的 t， 好。你知道这个点，这个对称点坐标怎么做出来的？你可以用我们之前教的那个公式吗？其实真的可以算出来。它怎么可能是 TS？ 因为其实同学你只要稍有观念哦 ，ST 跟 TS 这两个点是对称哪一条直线 ？y 等于 x 那条直线，听懂吗？我写一下好了。第三个选项是错的，为什么？因为如果它是正确的话，若正确，好，如果它是正确的，则
L 这一条直线应该是哪一条呢？应该是 S 减 Y 等于这一条直线才对。好，就像指数与对数函数嘛，它们是不是对称 S 等于 Y 这条直线？听懂哦？所以第三个选项应该也 OK。好，那现在我第四个选项先跳过去，同学我先讲第五个选项。好，我们先判断第五个选项。他说，同学以 O 表示原点哈，这条直线显然通过原点，来原点好随便假设在这边，来 O 在这边哈，然后他跟你说，则向量 OP 与向量 OQ 你把它加起来 ，OP 向量，同学 OP 向量是这一个对不对？加上这个 OQ 向量，这两个向量相加之后，跟 PQ 向量的内积一定是0，你觉得对还是错 ？OP 加 OQ 这个向量跟这个 PQ 向量的内积一定是0，对还是错？对啊，这个直观上是对的啊。你如果硬要问说为什么是对的哦，其实或许你可以这样想，同学这个 OH 向量我写一下，根据向量的分点公式，这个 OH 向量是不是可以写成1/2的什么 OP， 再加1/2的什么 OQ 向量？你知道我在写什么东西吗？这向量的分点公式嘛。所以同学，这个我们两边同时乘2哈，所以 OP 向量加上 OQ 向量，其实它会等于2倍的什么向量 ？OH 向量。啊，这个2倍的 OH 向量跟 PQ 向量当然是垂直的，这个完全是正确的啊。好，所以内积等于0，这个是对的。好，这个是对的。第五个选项是对的。好，来，终于要来回答那个同学问的问题了。同学，第四个选项，第四个选项他跟你说，他说过 Q 点的直线哈，过 Q 点，对不起，讲过 Q 点与直线 L 平行的直线，一定会通过点叫负 S 负 T。来，同学 ST 在这里，来看这边，原点在这里。那请问负 S 负 T 在哪里？负 S 负 T 应该是在这个地方。来，这里有一个点哈，叫做负 S 负 T， 跟原点成对称嘛，它们的中点刚好是原点，对不对？好，假设这个点叫做 P prime 好了。然后他现在的问题是问什么？他说过 Q 点，然后跟直线 L 平行的直线，过 Q 点跟直线 L 平行的直线，这一条线会不会通过这个 P prime 呢？你听懂它的意思吗？这一条线跟会不会通过这个 P prime 这个？哎，你想一下哦。同学就是问这个选项而已哦。来第四个选项哈，这个第四个选项怎么想呢？我来分享我的想法好不好？来看我，hello。其实第四个选项它是对的，这选项是对的。你知道为什么是对的？来，你看哦。这条线叫3S 减 4Y 等于0，对不对？同学，我上面画一条，来这一条水平，这一条线哦跟 L 平行。来，同学，这一条直线的方程式是谁？我先问你，这条线的方程式是谁？叫做3x 减掉4倍的 y 来等于多少？它不是通过 ST 吗？带进去，所以会等于3s 减掉多少？4倍的 t。我这样写，你有没有问题？没有问题，对不对？来，同学，那我问你哦，我上次不是有讲一个圆的问题吗？然后什么两平行线有没有？有讲过那个问题。同学，你看哦，中间这条线啊，有点像是这两条线，其实就是把这两条线相加怎么样？除以2，是不是就得到中间这一条？上次有没有讲过这个观念？有哈，这一条加这一条除以2，是不是得到中间这一条？那这一条跟这一条都知道，那你告诉我这一条你知不知道？知道，来告诉我这一条方程式是谁？叫做3x 减4倍的 y， 来会等于多少？相加除以2要等于它哦，叫做负多少？负3s 加多少？4倍的 t。那现在我要研究一件事情，请问一下这个点到底有没有在这条直线上？要把它带进去嘛？负 s 负 t， 你看负3s 负 t 带进去加4t，没错啊，它是成立的啊。
同学，这个点确实在这条直线上，所以第四个选项是对的。我个人是这样看，这个选项是对的，听懂吗？那当然，这个东西也可以用国中的观点来看。什么叫国中观点？来，你再听一次哦。Hello， 看这边。好，你告诉我这是一个什么形？这是一个三角形，对不对？三角形，国中有一个重要的性质啊，同学，这个 H 是这个的什么点？中点。啊，这个 O 是 P 跟 P' 的什么点？中点嘛。三角形两边中点的连线一定会怎么样？平行第三边啊，而且这个长度是第三边的什么？一半嘛。所以如果你从国中的这个观点来看，同学你看啊，这个不是中点吗？这个不是中点吗？所以我问你嘛，这个 P' 这个点到底有没有落在这一条跟它平行的直线上？当然有，用国中的观点来看也可以，懂？知道我在讲什么？知道哦。同学问的只有第四个选项，好，他只有问第四个选项。好，那我现在就公开的来回应一下，好 ，OK， 那第四个选项就没问题了。好，没问题之后，哇，糟糕，怎么只能讲这么一点点？第四个选项没问题哦。那现在我看看哦，这时间有点讨厌。好，不然，文浩先这样。